玉婷这边分享有，我开启了。对，录影开起来，大家会比较上几个比较开心一点，因为电脑听两三个小时听都没问题，下个礼拜就忘了，不是没有听懂，是忘记。如果有影片可以录下来啊，那就没问题了啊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线上课程最大优点，第一个可以人多，第二个可以录影。来，谢老师，来，接下来请你把分享先关闭一下。分享画面你要先关掉一下，我再切我的画面。Hello， 来分享 ，OK， 好，谢谢，换我了，我给你慢慢来，我们慢慢来，不急。感谢高雄市的老师一起来参与下午这一场，这是科技辅助教学的互动的课程哦。那麻烦各位老师先点这个连结，先做注册，先做这个注册。我注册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哦，我今天开个新的账号，刚贴给老师这个连结，用别人他有邀请的功能啊，啊，等一下我会教你把你邀请嘛，等一下，你已经登录 Google 账号对不对？打在网址列跟老师报告一下哦，不要打这里哦，我贴在讯息区的地方，请老师输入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点的时候再来做注册，来先看我注册一遍，来。点完以后呢，我现在是用法名的身份在做注册，你看见吗？全新的账号，点右上角你的 Google 账号注册。好，来，他会问你是谁，我是学校的老师 ，OK 吗？来，我把它看我注册完喽。那我是一位老师，点这里，哎，这样就结束。接下来他跟你说嗨了，欢迎啦。学校名称，不打也可以，这个不打没有关系啦，啊，这个不打其实旁边点一下略过，那你输入也没关系，啊，打这里，啊，不属于学校，如果打这其实蛮难找，不打没关系，就不属于学校就好了。好嘞，我是一位老师，我在教学岗位上 ，next， 啊，问你教什么学科，随便点一科给他，啊，如果你找到自己的科目，哎，国文科的在哪里？更多。来，各位可以找一下你的科目，那没有的话这边其实也是可以点一下，那我先随便点一个啦，科学，这边只是做个记录而已啦，啊，那这边呢看起来怪怪的，看一下老师，看一下老师什么第一名第二名第三名，这是 K12 啦，你是几年级的那个中文翻译这边看起来就有点怪怪的，来来来来，你的成绩来，我就点一下五六年级，对，五年级六年级按储存，好，啊，这样就结束了。来，老师，麻烦你把这一块，我刚做有点多，那刚刚注册过程其实填错了都无所谓，记得要写你是老师就好了，啊，不要是学生。来，请老师在我们的讯息区先点这个先做注册，因为现在各位已经登录 Google 账号，点到这网站来右上角就出现你的 Google 账号注册。啊，接下来刚刚过程好像很多，老师别担心。他问你身份点一下，其他填错了都没问题，他只是在做一些资料收集分析而已啦，所以填错了都没问题，没关系，老师放轻松，先填完，注册完以后再帮我打个一哦，谢谢。我在讯息贴了个连结，请老师点那个讯息区进行注册。注册最重要的时候不要讲错你是学生你是老师，这样才能够进行课程，其他的填错再讲一遍老师都没有关系，所以可以放轻松的填，他只是想汇整一下，哎，到底哪些学科哪些老师什么地区来做注册，这些资料填都只是参考而已，不会影响我们等一下的任何操作。哎，聪贤老师，我在那个选择学校那边就卡住了，他没有任何显示，我都没有办法。哦，你也可以打个学校给他，也可以。打个学校给他也可以。Okay， 好，有有有。打个学校给他也可以。这些资料有填没填都不是重点，都不会影响。重点是你要确定你选的身份是老师，其他都还好。有时候他们是想统计的，什么学科的老师大概来使用我们这个 Quizlet 的比例，或是哪些学校、哪个国家、哪些县市这样。所以他这边是想做一下后端的分析，
跟我们在运作没有太大关系。好，最重要是你不要登记成学生，这样就好了。那我们使用这个，学生不用注册，学生在教室只要拿平板扫 QR code 就可以了。国外很多平台都这样，注册有注册的好处啦，注册才有学习历程可以检视，可是注册的话就有点麻烦，拿平板注册有时候忘了登出是一个困扰。第二个，在国小其实小朋友打 Google 账号密码蛮花时间的，所以国外很多平台就是，哎，你手机拿出来扫 QR code 就开始咯，平板拿出来扫 QR code 就开始了。老师注册完再帮我打个一，好，谢谢。这次还算蛮轻松，我觉得这个在做起来也还算有趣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注册起来。第二件事情，我要给你我的讲义，来。然后等你一下，如果注册好老师，等一下我现在给你我这边的讲义连结。注册好老师，你可以先下载一下这里面的一些小小的一些范例，要用到的东西，这里面还好哦。我的讲义档在这里，你就慢慢下载就好。我们还是等一下老师注册。注册最重要是第一个，就是确定你是老师，不可以是点学生。其他的填错资料都无所谓，把它填完，注册完成就好了。老师注册完帮我打一哦，谢谢。有些问题可以在留言区，因为直接可以提问，好吧？我们刚注册，使用别人推荐码注册对你也比较好，对我也比较好，但是两边都好啊。等一下我们再跟老师讲。第一个，先注册完成，几乎所有的线上平台都是需要注册，老师，所有的 AI 平台一样，最近 AI 非常夯。老师，我要请教一下，因为我的平板哈，它出现了一个说，Quizzes 的要求不符合 Google 政策。哦，你的账号，你的账号不行，你要用个人版的账号。个人版的账号，可是我刚才用桌机可以，但是平板就不行。同一个账号吗？应该不是吧？同一个账号。是吗？对，所以我觉得好奇怪。你这样讲，哎，可是不对啊！如果你电脑注册过，平板不用再注册啊，同一个账号不用注册啊。是我只是因为还没有在用笔电之前，我是用平板，平板不能注册，我才转那个桌机。桌机就可以注册成功吗？对对，桌机可以，但是第一次用平板不行啊。同样的这个账号，这样。我跟老师报告一下哈，像来我这边是。注册好，注册完老师也听一下哈。一般打假设说我的账号是 Apple， 跟各位老师报告了，这个是 Google 的个人版账号，几乎什么功能都可以使用。那如果是用教育版的，譬如说这个我们用新北市的，我跟各位报告一下，像我们用新北市的账号，很多都不能使用，因为我们教育版，我们新北市教网对一些 Google 额外功能什么都不开。他的答案叫治安啊，这个是我们新北市教育局的哦。可是学校也可以申请呢，像我在昌姆国小就帮我们学校申请，像我们昌姆国小啊，我要讲一下原理，来看一下，这是我们新北市的教育局的 Google 账号，这是我自己学校申请的。那我自己学校申请就要资讯组长去后台把功能打开，他才能够使用全功能。像跟各位老师报告一下，有个东西如果之后有研习，老师你务必要去参加这个叫 Google 的，很棒哦。这个是 Google 的 AI Notebook LM AI 跟你共作笔记，来那个明宇老师等等哈 ，AI 与你共作笔记，这
这个很赞哦，尤其像我们文科的老师，你给他一篇文章哦 ，AI 会帮你提问，会帮你抓重点，会帮把架构你出来。我看完这里就好感动，我真的好想说今天也教这个，不时间怕来不及这个。那我要跟你报告一下，像这两天我上个礼拜我在跟新竹县老师教，那天我在线上直播，有320位老师听这个哦。那我跟你讲一下，像这个我们新北市教育局的账号有些功能就不能用，就是我们新北市教育局的 Google 账号。那我的 Google 账号是我是学校管理者，我会把它打开来，所以才可以使用全功能。这个，那我要账号跟你讲一下啊。平板其实跟桌机一样，所以你刚讲这，我觉得有点小困惑。我唯一会碰到就是说，假设说你用的是教育局给你的 Google 账号，当教育局没开的时候，有些功能都不能用。我们常碰到大概就是这样。那像在我们新北市 Google 的教育局发给我们 Google 账号，想到一些外挂额外扩充功能，通通都不能用。哦，这是要跟大家报告一下。来，还有另外老师还有什么意见来提一下？是点错吗？小老师，玉明老师，您刚刚是有问题。好，那我提一下哈，我跟老师报告一下。下次如果老师去参加是任何资讯研习，不管是 AI 或什么的，建议老师带笔电，最好不要用平板。平板是学生端，老师在操作设定一定都是用电脑操作比较设定，会顺很多。这边跟老师顺便提一下，我想到有个滑鼠键盘复制贴上，比平板操作起来更能方便。那平板最大的利基是携带方便。我今天下午去参加研习，一个下午你不会到处乱跑的啦，不像说我们这个顶点停个10分钟、20分钟，哎呦，又跑到别的地方去。那平板可能就比较轻薄好带。如果是确定是去研习，顺便跟老师提一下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就要开始了，感谢老师。那刚刚那个不能使用，我还真不知道，我知道原因只有大概只有这个而已，只有这个。那就顺便补充一下，这个等一下如果有空我秀一下给你看就好了，今天上课来不及，让你知道一下。像是 Google 这新一代的 ChatGPT，老师应该有听过，但是这个什么？哦，这个真的很赞，这个真的很赞，而且现在都不用钱，叫 Google 的 AI 与你工作笔记，或是帮你跟你一起读书的概念。这个，好，我把这个贴过来，你听一下就好。来，现在没有秀这个，来，我们开始喽。好，注册完毕以后呢，首先跟各位报告一下，夏世老师。如果你在校内或者你辅导团，你国语课辅导团出去跟别老师介绍这个 Quizlet，跟老师报告一下哦，你不要再用我的推荐码，要用你的推荐码给人家，对你对对方都有好处哦。学校账号不行哦，学校自己随便打就好了。那学校没有打或是随便选一个都没不受影响，老师别担心，那不太重要，那个是后端他要做记录的啦，OK 吗？哦，用个人信箱可以。我刚跟你讲半天就是什么，学校账号不行，常常是他们没开啦。那个哦，老师一般你个人没办法操作，那个是要资讯网设定才有办法啊，哦。所以你用个人版账号去做，所以我才跟你讲，这个是个人版账号，一定都通通都不挡。那这个是我们新北市教育局，通通都挡。那这个是学校，这是昌福国小 CFBS，这个是我管的。所以我帮我们学校老师能够开的，我就开到光光了，全开。预设 Google 是全关，譬如说小于18岁有些网站不能用啊，有些政策问题，因为他们是国际大公司，哦，所以啊，顺便老师你也听一下。所以为什么有时候上课其实如果不是特别需求用这个最好，除了 Canva 需要教育版账号，其他我觉得应该都要用个人版账号比较好，全功能全开。哦，这边顺便跟老师补充一下，哦，这样有概念吗？因为我是学校管理者啦，所以问我这个我都很清楚。所以他不为什么他不行，我不行，老师怎样，就是这样而已。不是你的电脑给你作怪，那是来源端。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哦，注册完，我觉得这个还不错。我们待会等一下，请老师点这里，邀请并获得免费升级，你看见吗？你下次你今天学完，你这个就会了。我们全程都绿。点开来的时候呢，好，你下次就点这里。所以下次你在分享的时候，就把你自己的邀请码给人家，所以你会获得30天的什么全功能 Super 账号 User 使用。来，我复制一下哦。那复制完以后呢，所以在贴过来的时候就看到这个，这个缩小点，这个就是你的邀请码。来，老师你也去点一下，把它贴到你的 Word 贴到记事本都可以。这你要知道一下，点这里。
左下角。所以下次去推广的时候，不要用我的推荐码，要用你的。有些 AI 网站有提供这样服务，有些没有。有的话记得要用你自己的推荐码。你下次去分享，有些老师哎觉得你这东西还不错用啊，那你去教他们的时候，第一件事情就把你的推荐码给他们。啊，对你对大家彼此双方都有好处了。简单的说，要什么都是这样。啊，所以各位不要再用我的推荐码了，我不需要。我是电脑老师，我比较不会用到这个。好，来，那我们要继续咯。首先等一下呢，我们先来体验，看看那里多好玩，再回过头来做。先来给大家体验，那它跟其他一些平台有什么不一样？来，老师来看一下这里，这是我另外一个账号哦。李佳，来，那我回到首页来哦。老师先看一下这个地方哦。我把画面放大一点点好了，字比较大一点，各位看不清楚。好，我老师看一下，我这次用是免费版，你也先知道一下，所以没有付过钱。那先看一下这个升级，首先最下面这个你要先知道你的邀请码，接下来升级的地方，我们免费版可以做20个，如果超过怎么办？你可能要开始考虑要删掉了。不过觉得一学期20个好像够了，一学期20个活动，那如果不够怎么办？跟老师报告一下。一个手机可以申请5个 Google 账号，也许你考虑换另外一个 Google 账号来解决问题。假设不想付钱的话，有听懂吗？哦，那 AI 时代来，其实常常有很多免费的 AI 很棒。那免费都是一个账号有额度限制，就换另外一个。所以两个账号，我觉得这个时间点合理，密码别忘记就好了。好，来，那这是第一个老师题，接下来我们先来体验一下哦。你做完的这个在这里叫做。做完等一下可以看报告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。啊，等一下给老师考一个快乐历史，这里。那这是我做完了，我们先让老师来体验一下哦。哦，你做完东西都会在这里。来，我来点开来。那点开来的时候呢，老师看一下，这时候呢，这边有几个选项，这边点箭头，你看一下，点进来。好，老师别紧张，等一下我带你做。他这里考试有三种方法，第一个叫经典模式，看我点哦，我点这里。经典模式，我觉得这个还蛮合理的。来看一下哦，重点在这几个字。来，老师看一下，学生按照自己的步调回答。之前老师也许有听过卡户，那个很棒啊。可是我觉得那拿来考试不合理呢。那做活动可以，考试为什么不合理？每个人阅读速度不一样，卡户那东西哦，每次比要比速度，要比正确性。有些孩子阅读比较慢，我不是不会啊，可是我每次第一名都是他。那个有些孩子比较灵光，所以他手脚快，所以变成我很认真，我也会，可是我都拿不到前几名。那这个是考试，是依照自学生自己慢慢答题，慢慢看，所以他答题比较不会紧张。拿那个卡物，拿活动的环那个氛围来说，因为考出来是什么？谁先答对，谁先重点在先后顺序，分数差是第一名。所以我们都答对了，我看得慢，那就这个，这第一个。那第二个模式在这里，节奏教练，教练节奏 ，sorry， 来是老师来控制哦。假设我出十题，这一题答完，大家都答完，我切换到下一题，然后呢，大家才开始答。这个也不一定合适呢，有些孩子做得快，他可以先把它做完了。那这个是老师在节奏，这个就老师可以决定，比如说课堂的时候 ，OK 吗？这个。那这第一个再看一下哦，那这个每次都可以变成什么？这个是依照自己学生慢慢答，你也可以把这个题目放在 Google Classroom， 也可以的哦。那我想跟你讲说，哎，我可以依照我自己答得快，我第一答我答第二题啊。那这个两个选择，第三个我们在这里可能没办法做。第三个其实还蛮有趣，叫做团队哦。什么叫团队哦？你看一下哦，这个是这样的，这 Quizy 它设计一个有趣的哦。假设说我们在教室，我们要做分组，所以如果是团队模式，一开始答题的时候就要先分组啊。比如说我们教室分三组好了啦，假设30个同学，1号到10号算一组。那分组完以后呢，好，那题目出来，答案会在哪里呢？10个同学里面的其中一个里面。所以他们要团队找，哎，题目在这里，所以每个人手平板出现答案不一样哦。
假设 有好几个答案，你只会出现一个，他说看看这题答案是在哪个同学手机，要团队合作来完成。老师这样 有简单概念吗？哦，这个不过这里我们没办法，因为线上我们都个体户没办法做，哦，都要先跟老师体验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经典模式，哦，经典模式，等一下让我先体验一下哦。那现在呢，我要让开始考了，来，好，我重来一遍，刚讲了半天，我回来一下，重来一下。以后等一下我们带老师做题目，做完题目就会在我的试题库点开来了以后呢，这是你曾经做好的题目都会在这里。好，等一下请老师帮我回答这快乐历史，点开来。那刚跟老师报告一下哦，老师注意哦，学生都不需要注册哦，学生在教室的哪平板上来。那我当我点开始的时候，它就有三种选项，这个是学生自己答完答第二题，那这个是老师指定第一题答完老师点了才会切下一题。来，我让老师自己答，好，点这里。好，那接下来就点开始。老师你现在看到这是我的画面，来等我一下哦。那学生呢，只要是我放大一点，这个是 QR code，学生扫这个 QR code 就可以答题。那各位现在在电脑，我们用网址给大家回答哦。等一下，麻烦老师，等我一下哦，别跟，先看我一下，我把这网址先贴给你一下。等我一下哈，我复制起来，我贴在讯息区。老师先等一下哦，先别跟，先看，等我一下。好，我现在贴给你了哈。那我的账号在这里。你看了，我把贴过来以后呢，点这里，在连接中。等一下，麻烦老师，如果在教室就会请孩子输入座号，那这边请老师输入你的英文名称、中文名字都可以。好，我就叫做 old。来，不好意思，我把它缩小一点，你看一下哦，我把它缩成二分之一。左边这边是老师，那右边这边是学生。我分两边给你看，这样比较清楚。好，我刚启动的时候呢，我把这复制连接，再提醒老师，教室学生有 QR code 扫了就进来了。那现在我们用电脑，我就用这个连接贴给你啊。那点进来，所以学生呢打的网址，把他的座号名打进去，点开始，看喽，点开始进来，那人就进来喽。你看一下老师端，已经三个进来了，来，麻烦老师进到这里来。有看到吗？所以你可以看到同学，也可以看到老师端这里。老师端这边，左边这边是老师端，已经六个老师，九个进来，十个。我们等你一下哦。如果在教室，我会叫孩子打注号在前面，这样我才能够比对到底是谁。那老师他如果乱打，不用考虑那么细。我觉得用这三个很顺哎，让孩子打名字。应该打名字比较久。我们现在有76个，我们等一下哦，现在是28，它好像可以最多可以到100个。老师如果要拿手机扫 QR code 也可以的，手机扫 QR code 就在这里。哦，不过等一下再试也没关系。好，我们再一分钟哦，再一分钟我就要开始启动，现在还没开始哦。现在呢，开始的时候点老师要点开始，学生才能考试。我现在还没点开始哦，我们再一分钟好了，要等老师一下下。我们先体验完，回过头来再来做。所以在你的画面会出现什么？等待主机启动。我觉得这个词应该再改一下，应该等待老师说开始比较好。等待主机感觉有点比较机械化了，他写的没有错，可是一般不够亲切。应该差不多哈，来，还没好吗？我要点开，我要开始喽。好，
当同学登录进来的时候，学生不用注册，只要拿平板扫 QR code 或是点我，然后我点开手，当我点开手的时候，等一下老师来，再注意一下，看我的画面，左边是老师，老师还没有点，那右边是学生，我的名字 old， 那这里面是所有的老师登录进来了，都在这里，然后点开始喽，好，开始了，老师你先看我的画面。这个是进度哦，问题在第一题。那我这个点一下，赵高，那每个人答题的地方，老师你回答的时候，你也看一下我的画面。好，边回答对，你看一下，这是每个人答题的进度。老师你回答一下，看一下我的画面。好，这个几个答答对，想跟老师看一下，他跟其他有什么不一样？把声音关掉，我这样跟你讲话比较方便。老师，你不要急着答题，先看一下我的画面。每个人答题状况这边会呈现在这里哦。那他跟其他人不一样，每个学生阅读速度不一样，也许他要想一下，所以这样才不会说什么哦。这个啊，当然跟阅读速度有关系的。这个《道德经》哦，我随便点。哦，这把声音开起来了。在老师这边可以看到全班所有同学的答题进度。我们再等一下，老师再答题，各位看一下。在老师端这边呢，也可以看到这题目的进度，这是所题目在这里。这个我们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地方可以让学生自己来控制阅读速度，下题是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毕竟每个人是不一样的。哎，答完了吗？我还有老师在答，你看画面哦。刚刚到我们老师拿手机来答就好了。那手机打的时候，你可以在手机打那看屏幕上这个老师的画面。通常在教室里面哦，这个老师的进度就会在我们投影屏幕里面，或者是大电视传出去，在前面的地方。老师很打人仔细哈、哦，来，我把声音关掉，老师看我这边一下，谢谢。这是学生端了、哦。学生答完之后，这边有个什么？你看一下，重新尝试你的错的题目，再答一下。好，点这个随机哦，这不是第三题哦，就骰子的概念了、啊。来，哦，这一题，爱妾是谁？哦，陈圆圆，全部完成。所以那个是骰子的概念，不是在答案。那答对率，他们马上告诉每个人的。好 ，old 这个同学，他答对率40%。排名全班第38名，分数在这里啊，统计在这里啊。那在这里学习认同卡，这个在这里还可以检视问题的。这个，来，我点叉叉关闭啊，这是加入的地方。好了，我先收起来。那老师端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老师端全班所有同学答题的状况都在这里。那这边我要跟老师报告，通常名字的地方，我会请孩子先答。座号打前面排序就会比较 好找 ，OK 吗？各位现在打的是英文的这个哦，那分数它也有算时间的，但是不会说来接下来右边的题目在这里，那正确度96%，那表示这个课堂大部分同学吸收都很好啊。我们喜欢线上平台，为什么？它可以帮我们做诊断、分析、统计，
所以科技辅助教学重点不是在学平板怎么操作，重点是在学平台。英才网是类似的概念啦、啊，不过英才网比较难而已。哦，英才网没有这种形态不一样啦、啊。英才网比较有点像自主学习啊。啊，那学习完就我们想来诊断练，跑完一个活动，哎，我们来测验一下，看看同学怎么样啊。所以上课变得很有趣啊。这个，哦，题目在这里。哦，第一题，第一题的正确率平均啊，37个对，一个错。那第二题，这个第三题36个对，两个错，这里啊用了多少秒哦，他都会帮我们做诊断。这我们称为什么？使用电脑帮我们出考卷最大优点，老师不用改考卷，统计分析会出来。这里的老师有点概念吗？好，排行榜在这里，第一个这边总表考完你也不用做什么，马上知道一下这次考试正确率 96%。 所以如果学生这样就觉得啊，这节透懂啊，小朋友认真听，他们都大部分都会，他不会再个别处理啊。这个哦，这第一题的地方呢，这个跳题目跳到这里来哦，这边都可以看得见。好了，一精准度排序，电脑最精最阳春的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我这边就点这个，刚刚在播的时候这边可以说什么切音乐哦，啊，这音乐地方啊，主题也可以改哦，到时候想换这种的，我们刚没试这个了。好了，那我们结束结尾，等一下再要结束喽。结束完以后呢，当然第一名就出来了。好，第三名一审，第二名笑笑脸，第二名这叫 Louis 吗 ？Louis 我不会念。哎，他有个得奖，小朋友会喜欢这些活动哦。啊，这个出来了，这个地方在这里。好、哦，这答对的，不过答对还是有比顺序的。那学生呢，这边统所有统计就出来了。这边你看一下实题啊，那个绿色是正确的，红色不正确的，黄色是部分正确的，下来红色是错的啊、哦、谢谢老师。那我的 old 李佳、哦、啊，另外老师可能有登录还没来不及考就被我结束掉了。这个那题目实题都在这里，所以透过这个你可以检视每一个人的答题状况。来，我们就不要再退出咯。那考完试以后，当然这个地方就有一个功叫成绩报告。老师看一下，我刚缩小画面了，不好意思，看得有点成绩报告。这刚快乐历史参加者41个，你看见吗？成绩报告在这里啊。那成绩报告底下，那点开来，这里这个地方底下，那我们是可以把它下载下来的，下载下来看哦。每个人答题状况通通都在这里。这里，那各位，如果我们用免费版，如果你有看到那种闪电的，表示要付费才有。来，老师，我们带你开始做咯。那等一下，麻烦老师，时间关云端一点，先帮我连到这里来。先帮我下载一下这个，这里好了。老师，帮我下载一下这个，这个 Quizit OK， 来下载一下。下载完帮我打个二哈，谢谢。帮我下载一下这个答案。那从 Excel 电脑可以开起来先看一下。Quiz 是要出题的啊，那它有提供把题目汇进去的功能。先把这个下载，下载完请老师把它开起来一下哦，谢谢。那 Quiz OK 开起来就长这样。老师开起来点启用编辑哦。下载完请老师把它开起来，然后在这边呢帮我看一下这个。嗯，等你一下哦，我们刚给各位老师云端硬碟连接这个地方，请老师帮我下载一下这个档案。Sorry， 下载一下这个档案。好，我们再一分钟，我要再继续往下听，谢谢。下载完，那请老师下载完，在你的电脑开起来。下载完开起来的时候，跟老师再报告一下哦。这是从网络上下载的档案，下载完必须第一个动作要先点那个启用编辑哦，上面可能会出现那个，我等我一下哈，出现，老师看一下，老师看一下画面，我刚忘了停下来，上面要先点启用编辑哦。
从网络上下载的 Word、Excel、PowerPoint 的都必须点 ，sorry， 点这一颗叫启用编辑，来点开来。老师看一下，这个是使用 Excel 档一次就把五题出完了，啊，这个。那前面这里我解释一下，前面这里叫做题目，那第二个叫做题型，这个叫选择题。第三个叫 option， 就是什么？譬如说第一题，哪位科学家提出人类由猿猴演化，有四个答案，四个答案在这里。那标准答案谁？达尔文，三在这里。所以想跟你讲，那难为什么？第一个，如果你要批次题目啊，这是题型，题型有选择，有配对，还有其他的是非啊，还有填充。那四个答案啊，标准答案是三。这一题时间是30秒 ，time in seconds，OK、okay、吗？也可以设时间啦。哦，如果你有这个答案，我们可以一次汇给他。哦，这个答案可以这样的批次来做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你也可以自己来。譬如说，我这边开一个 Word 档，来，等我一下，我们代找是处理啊。假设说这边有理工组的历史考题，啊、哦，这是网上下收集下来稍微有趣一点点的。想做三个，其实我开学老师也蛮忙蛮累的。这个假设是我们从题库汇整出来是 Word 档，一定会有题目吧，对不对？还有四个答案呢、啊。像以康轩来说，他们题库光碟可以汇出什么？他们可以汇出这种的呢。来，我讲一下 ，sorry， 哎，不好意思，等我一下。这个是假设是 Word 的考卷题目，也可以汇成什么 Excel 档哦。来，汇成 Excel 档，我给老师看一下。老师，自己处理可不可以？当然可以，自己处理比较辛苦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把它开起来。老师，你看一下哦，这个是我从康轩的社会科出题光碟出下来的。好，要先点启用编辑。那左边这个第一个叫做题目，啊，有四个答案，这一题的答案是三。我再跟老师报告一下，这是我从康轩题库汇出来的。那可是我们的 quiz 要跟你要的格式是要这一种，所以你要把题目贴到这里来，四个答案贴到这里来，那这边告诉他题型，有听懂吗？基本概念是这样。来，那我们先从 Word， 老师最熟悉，老师你那个一设我不熟，我先一个一个来。等一下老师也可以把这个答案下载一下，拍谁？老师可以下载一下这个开心的理工组的历史题目，我们拿这个来做一下，把它下载，那 Word 开起来。我们先用你传统的，你自己出题，或是从题库光碟，或者 Word 档复制贴上。我是学校老师啊，所以这个，所以各位这东西我们就知道一下。来，把这先开起来一下，那我们就拿着来做喽。做完的这题目后来可以删掉，别担心。所以不用说，老师我国语科我都不被扣这。做完了，你练习完，后来这些可以删掉，别担心。老师，好了，帮我打三哦，谢谢。等一下我们要出一张考卷啊，出完考卷就可以给学生考啊，流程就是这样而已。请老师帮我下载一下这个题目是我从网上下载，我觉得好玩好玩的，给大家稍微轻松一下的。好，这三个题目，这是康轩题库汇出来的，是或者是 Word 档。那刚这个是如果是要给 Quizy 的答案汇进去，他就帮你把它做完，要靠这种格式。好啦，谢谢老师。那我要继续往下提，来题目先来吧。理工组的社会先出这个啊，历史考题，理工组怎么，理工组不爱背力啊，所以都比较简单。来，回到 Quizy 来，老师看一下哦，等一下开始了。好，第一个点建立啊，看我咯。当你点建立的时候呢，他这边呢，他问你你要做什么？一般我们拿这来做测验比较多，你也可以来做教学，哦，也可以免费最多五个影片呐、啊，还、啊、可以快闪卡。譬如说，哎，你给他个苹果，哦，注音怎么拼，或是国字怎么写，这是做快闪卡而已。好、哦、的理解，语文分析最多十个推导没有，免费。那这个，反正我们这边来20个测验免费。做完可以把它删掉，就没有加。开始啊，开始做测验。好，测验的话，这边有三个选项：一、汇入题目，汇入工作表。汇入工作表之后，我刚跟老师讲，假设你已经会学会做那个，就可以把它汇进来。来，那我们还不会学会的，我们就从什么开始？哦，
那第二个地方是 AI 会用到点数，免费版用完就没有了。等下我们可以来体验看看。那第三个我们就从这里开始。那注意哦，这边有什么汇入，用人工智慧从头看见吗？当我点这里的时候，点这里其实目前位置在这里，我也可以切入汇入人工智慧，其实都在同一页呢。其实这边就是在同一个地方，我再回上页，我刚假设我刚刚是点的是第一个，当我点进来其实是跳到左边的第一个类别，可以有这四个来源。那我点第二个，从这边可以快速切，等一下我们要从可能要从这里开始。老师有听懂它架构吗？哦，有听懂了吧？好，再回收一下。所以我刚点了一建立，接下来我要做测验。等一下你点错了也没关系，这边有三个，我现在点第三个，所以进到左边的地方第三个。来，我们再说明一下，选择题、填空题没问题，只要看到闪电了，要付费才能用。有看到这闪电吗？所以这边可以录音作答付费才可以哦。那录影作答要付费，所以我们免费有这些效果。来，那我们用的最多大概是多项选择，不过多项选择我们还只会用做单选的。来，我们从这里开始点开来。好，那接下来的第一题哦。那假设老师我的 Word 在这里啊，题目在这里，题目选起来 Ctrl C 复制，这里叫做题目，你清兵入关了。那接下来就吴一贵、吴二贵、吴三贵，就把它贴上去。好，吴一贵啊，等我一下，我把这个做完一下。吴二贵啊，切换到二来，标准答案是吴三贵。再来贴第四个，四个答案。如果两个答案简单的说，就叫做是非题嘛。那贴完以后呢，老师看一下哦，我已经给他题目了，我也给他答案了。标准答案是这一个，打勾宣告这个答案叫做正确答案。那老师看一下，这里也会我也可以放图片了，待会再说。来，老师先到这里，谢谢。我们先做一下第一题，我们选测验，然后自己先制定题目。老师，第一题出完，帮我打个四，谢谢。就是复制贴上而已啊。老师先不要自己处理，先用我的，这样比较节省时间。我们今天只有做练习而已。好，这样。我们再一分钟好了，到28分再继续，我们慢慢做第二题。其实选择题一般来说都是我们用的最多的。电脑会帮你改的话，也是做选择题，填空题也可以的。填空有时候需要是标准答案的，标准答案就是那个答案每个字都不能错。来，谢谢老师。那点一下右边那个 Save Question， 存档一下，存档一下 ，OK 吗？就进到哪里了？等一下加第二题，老师看一下哦，新增题目哦。那新增题目的时候点开来，又到来又问你了，第二题你要加什么的？闪电的不能出，你看懂吗？那可以有选择题，叫填空题啦。比如说，哎，苹果的英文 Apple 这样。那文思云等一下可以，有一些问卷啊，就做统计，这开放式的。哦，这里，那我现在还是点第二个，我还是点选择题就好了，多项选择。那从这里其实还是可以再切哦。如果你选完又觉得要后悔，从这里可以切，不过。闪电的不能选，来，我再复制一下第二题，各位再看一下哈。好，就陈上题，他的爱妾是谁？不过这样有点麻烦，引清兵入关的名将守将应该把它改一下。为什么老师为什么
不要呈上去，注意拍摄哦。在电脑世界里面，常常可以题目可以随机出。如果这是第一题出，大家都莫名其妙了。有听懂吗？在电脑世界里面，最大优点是什么？考卷出来，你偷看旁边的答案，你会错哦，因为大家的题目答案顺序都不一样。所以一样是这十题，我的第一题是第三题，你的第一题出来是第九题，这偷看别人不行哦，一般我们传统考卷做不到。所以各在教室里面个头比较高一点，看一下前面帮忙 偷瞄一下三三一二三，看完答案就有了，电脑没办法。我只要给他随机，所以我刚特别做什么，你不能用呈上题呢，呈上题啊，如果随机出来它变第一题，所以我等一下就用这个，来来来来把它改一下，顺便跟老师提一下。好，那这是题目来咯，那这边电脑是可以按个空白键啦，空白键就不会复制到这个，回到这里来你会了题目过来啊，等我一下哦，再看我做一遍。好，磷粉圆，第一个答案磷粉圆，第二个答案是王汤圆，这是我从网上下载一些有趣的题目啊，张玉圆，所以给你公主学生考的。再来哦，陈圆圆，标准答案是四，就这里打勾。如果是复选题，那就变这样 ，OK 吗？哦，这单选通常在小学不会出复选啊。哎，这多项选择哦，如果要复选的话呢，要按那个，那没关系，单选这复选题，这里要勾选这个，勾选这个，那么就可以两个答案都对，或三个答案都对。而在小学不可以考复选的啦，不行不行。好，那老师这边看一下，我说明一下，有些公司要费用，这边也可以用语音哦，图片不用钱。哦，爱妾是谁？那我不好意思，我随便先抓一张图好了，我这边打个陈圆圆。陈圆圆的图片，假设这是陈圆圆的图片，好吧。我们招个古装的图，接下来好了，就这个吧，按右键下载下来哦，01下载区啊，老师看一下哦，我可以点这里啊，我剪一下看你就懂了，给图片，给声音，给影片，图片点开来，那我就可以从我的设备，我的电脑上传，把刚刚的我准备好的这题题目，假设图片档，那这图片可以做裁切哦，我可以做裁切哦，好，存档。所以等一下答题的时候就有这张图啊，题目在这里，答案在这里，那四个答案这边可以给图片，那这一题如果不要可以删掉，那这一题做完咯，再点右上角的 save question 存档，就进到这里来了。来，麻烦老师来，那如果在编辑呢，点编辑看一下，这地方顺便提一下，这里可以设时间，你看见吗？老师这题不需要那么久啦。哦，这个翻译很烂，怎么一分钟两分钟，怎么一个观点就一分钟啦、啊、这是几秒钟，这样好，来存档，那麻烦老师帮我做第二题，存档以后在这里再点选这个新增题目，来好的帮我打五，谢谢。这是一题一题出的，那出完一张考卷可以给不同的班的同学考试，所以考卷可以留下来了，不过免费版就是20个，所以你可以换账号、啊、或者题目如果真不行就对，就要删除了，没有付费就要删除了。所以老师可以把它出在我们以色列堂，以后真的额度到了，你重新汇入再汇出也是很方便。来，老师把第二题出完再帮我打五、哦、谢谢。这里虽然它有中文界面，可是中文界面翻起来有些词都怪怪的。因为我现在是在 Google 翻译吗？我看一下。哦，拍谁？我刚是在 Google 翻译，难怪它有点，其实词看起来有点莫名其妙。老师第二题出完帮我打个五、哦、
如果可以，你现在你可以再做一下第三题，再复制一下，再进去看看一下，做三题不过分了、啊，做个三五题我觉得还 OK， 做个再试一下进去第三题。我待会再做一题哦。来，老师，后面再换我一下，换你再休息一下。来，我再加下一题。新增题目，老师看到了吧？对不对？那我们把这边再对一下。其实，好，如果说调顺序，这边通常我们把简报这边简单解一下。第一个，调顺序这一科，那多项选择就是题型，几秒钟，几分，这个翻译得很烂，这道几分，这题几分啊？不是一个观点。如果这题老师这题比重比较重，我给他三分，你看见吗？哦，那这边叫观点，你看一下，这边叫观点，这边改成三积分，这翻译也不太行了、啊。哦，我们就用平均一点，那这边可以改时间，我觉得这30秒就够了嘞，或者这一题要长一点45秒。那老师这个出来，那这边有人工智能，看一下，你也可以人工智能，不过 AI 它有点数限制 ，AI 点数限制，点下去的时候它可以帮你出题啊，或是帮你改语词啊，这个。啊，这是复制，在复制这个问题，复制完就两题一样，我们比较不会复制了。那这个是标记做那个啊，这是点编辑。老师，我刚少打了个问号，点这里，我少打了个问号，我加了个问号哦。好了以后呢，啊，这边我们可以进来再看一下。好，刚说过咯，这里可以切换成不同题型。啊，这边呢，而是加出题自啊，老师我自选出一点点，再加出啊这个。加这个是一个嘛？插入数学公式。如果是数学老师，他这边有提供数学公式的做法。哎，这边我就不做了。我们是国语科辅导团，这个就不用看这个。哦，那右边这边是这一题几分？那这个是几秒钟？预设30秒。好，来再储存一下，我再做一下第三题，你各位要看一下。等一下我们就做三题就好了。我点储存。好，第三题，再来。著有道家的始祖是谁？好，我再点这个新增题目啊，当然可以切换不同题型哦，没有人规定从头到尾都选择题哦，也可以做不同的。来，我现在点这里，这我们最熟悉的，好，把题目打进来，好，选起来的时候给它加粗啊，图片我就不加了。那、啊、接下来，李尔第一题的答案，第二题的答案二，李眼。第三题李鼻，第四个答案李口，好，标准答案是这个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我就点这个 self question， 我们就做三题就好了。那接下来做什么呢？考卷名称在这里，来，那考卷名称就是李公主的社会科考卷，选起来 Ctrl C 回到我们的问题，点这里。考卷名称，考卷名称 ，OK 吗？那接下来就要点科目哦，这是哪一科使用的？在这里，这里如果没有，老师可以点其他，来看一下，其他这边啊，年级给几年级考的？五年级考的。那语言呢？老师看一下这里，哦，哎，这里老师没有看到繁体中文 A B C Chinese。预设这地方，你的考卷要不要让别人做搜寻？啊，我可以不要，我不要啊。这不过我们用免费版的，只要看到闪电的都不能点。所以预设你做完题目是预设是都公开的，那我们公开无所谓了。但学校老师公开有什么关系啊？那还有一个东西要加一个好看的封面图片。我在考历史啊，那历史人物，来我打这边打个历史人物啊，就这张就好了啦。
刚好是林清文，来来来来，按右键下载下来。老师啊，这图片我们会不会有什么版权问题？我要跟老师提一下，你在做这个事情其实不用太担心了、啊，都不用太担心。来点添加，再点上传，把这个考卷题目做上去，好，就不裁切了。那我就出了一张考卷，里面有三题，好，再点储存一下。来回到首页来哦，我这个题目就叫理工科的历史考题，点开来。所以下次在哪里看呢？题目这里就有了，图片也有了。那当然要修改，下次再点这里进来，就进到这个来了。来，麻烦老师，等一下，请你在左上角这边点一下，好，把考卷的名称，然后这边点一下，这边还可以选类别哦。我刚好像没有看到，哎，为什么没有语文哦？我点教育就好了，啊，这个再点储存，啊，老师改一下，这地方呢，你把它选一选，然后再给他一张图，来换你了，在刚刚的左上角这边把题目把它做完，这张考卷基本上简单就三题的考卷都做完。老师，如果完成这个题，这科考卷的名称跟封面这细节，帮我打个6，谢谢。我刚刚是点左上角这个位置哈，给考卷名称跟给图片。现在厂商都有处理光碟啦，那我在康轩的处理光碟，它可以汇出 Excel 档。如果老师可以汇出一些档，我们就可以大量复制贴上，就不用一个个出。这第一个优点。第二个优点，假设说老师我就只有20题，可以出20张考卷，考卷用完可以删掉，可是删掉组织的纲，你把它删掉很可惜。可是有20个怎么办？如果你是出在 Excel 档，下次可以使用汇入的方式。你真的老师我都没有打算付钱，那我们可以题目出完，做在 Excel 档里面。下次用汇入方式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哎，这题上学期考完，把它删掉啊。那下次呢？因为坐在 Excel 档，题目档汇进去就是速度快很多。我跟老师讲的小技巧。老师好，帮我打个6哦。好，我们等你一下下。所以有些翻译怪怪的，他那个一个观点是1分呐、啊，2分、3分，他翻译叫做一个观点。那我们再1分钟好了哈，等一下麻烦老师，我们这样来体验第二种考试方法，就是老师来决定那个考试的节奏。刚给老师考的第一个方法是学生一题一题自己答，那第二个方法是什么？第一题全班都答完，我要切换到第二题才开始答。那顺便我们要加一些梗图，再给老师1分钟好了，我们到44分的时候再继续。这里等老师一下下，那如果好的老师，不好意思，请老师先进来这边下载一下这两个答梗图答错的梗图答对的，我把链接再贴给你一次，里面各有5张图，这5张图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如果他答错了，我可以让他秀一张可爱的图出来，这个叫梗图。那如果他答对的话呢，这边呢就答对的梗图。如果老师 好的话，先去下载一下这里面我帮各位老师准备的这，以后你可以自己加。
那第二个，你那个两梗图、十个图都下载完，你可以按右键直接下载五张图，全部变成一个压缩档。下载完帮我打个七哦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来做一下梗图，就是学生答对的时候，我们给他一个可爱的回馈的图的概念。下载完了，把它解压缩，谢谢。有听懂吗？这个东西活动，我觉得某些地方还蛮轻松有趣的。我们今天全程都有录影哦，事后我们国语课辅导团可以把这影片挂在任何地方都可以，老师如果要都可以分享给他们，好，没问题。我们不是商业人士了，所以这个东西是很 OK 的。研习三个账跟老师，我知道你都有跟上，不过是下个礼拜可能有些又开始忘记了。对啊，一工作一忙，所以我常觉得电脑学习不是难啊，步骤记不起来，那有影片这件事情就搞定了。那现在线上上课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可以全程录影。那谢谢老师。那下载完以后呢，理论上没有什么，请老师把它解开来哦。我这边就有一些答对的题目，比如说这边什么，这个我下载下来的，错的五个。来，那我们看看该怎么做。来回首页来，老师看我这边哦，谢谢。点这一颗就回首页来。哦，首页来，那我把左边这边先介绍一下。哦，这是我刚出完的第一张考卷，题目名称还可以修改，理工组的历史考题。哦，我是给五年级考，我类别不是选教育类别吗？这当然可以改。哦啊，作者谁啦？哦，那你可以下载变成工作表呢。啊，储存编辑，来，再往下，要不要再修改题目？刚刚错题目在这里，第一题的题目你加四个答案，标准答案是吴三桂。第二题的答案是陈圆圆，题目在这里。那第一个没有图，第二个有图，啊，图不太重要。来，那左边这边呢，我左边介绍一下，升级就是要付费，建立第二张考卷，探索去找别人做的考卷。我们刚做完的考卷，因为没有付费，预设都公开哦。我们可以找，哎，台湾只要有人做 quiz， 他预设大概老师都会公开了，常常老师比较不会问的。那这是。这个地方是探索别人的，这个地方是你出过的啊。AI 新功能 ，AI 需要点数，那成绩报告在这里。等下说，这我们还没考过啊。啊，班级设定，哎，还没设。来，我们先点设定，点设定的地方，这是账号的地方了。也许就应该把你自己这边先改成繁体中文会好一点，界面。哦，翻译时才会怪怪。来，等一下，麻烦老师点设定，接下来显示的语言。把它改为正确，不要让 Google 翻译。来点设定，我刚在哪里呢？我们再讲一下，啰嗦一下哈。好，我们刚在在建立的地方，这个地方 Quiz 我的试题库，这是我刚建立的。测验的地方，探索，这是探索是别人的哦。那我后面重新整理一下，这里回到首页来说，点设定。然后再点进来这边的语系的地方，往下拉去找到这个繁体中文的，把它改一下。来，我等你一下，谢谢。先点一下设定，先点一下设定，把它确定改成翻译中文。老师应该好了哈，来，接下来现在回首页，请老师看一下左边这里叫做显示更多，有看见吗？显示更多点一下的时候，这里呢就有什么梗图，预设它会帮你准备梗图，可是我们想放我们自己的，因为预设梗图是用英文的啦。来，我们点进来，所以这边要点哪一个？要点这个显示更多，再点一下显示更早，这就收起来。来，显示更多，看叫梗图，梗图在这里。好，
那这个呢，第二种制作迷因图为你的班级，他们一定会喜欢。来点制作。这地方还这边没有那么多好选，英文你想想，给他个名称，只用英文的。对的 ，right， R I G， 答对的。要不要公开给别人？要了，公开没关系，完成。我做了个答对，那答对的话呢？这边表示答对的，正确这边是答错，都零啊。所以点这里加，然后再点上传，我就给答对的哦。答对的话呢，老师别点错哦。我给你什么 W 开头的，就是错的。来，第一个，太棒了，新增。好，再点第二个加一个昆虫给你按赞。第二张图，再点第二个，第三个。等一下，小朋友答题的中，等没答完一张题，就出现一个答对答错，都会给这个图片。好来，那点这边左边这边。哦，刚名字应该不要叫答，来改一下，改一下，改名叫什么？冲险的，冲险自制，冲险收集的，好，点完成，名称改一下，不要叫这答对的，答对感觉怪怪的，哦，那刚这边正确三个，答错这边呢再加这一组，答错的话我就给大家怎么，比如说一个 no， 那现在这个好了，生气的表情。五个都可以加进去，等一下其实加多一点比较有趣啊，因为可能出题出十题啊，如果出十题这边多一点变化是吧 ？Oh my god， 这个，那等我一下，再新增，然后再点加，我加三个就好了，三个练习。Oh no， 这个，我们准备了各五个给老师加，那这个有些是从哪里 Line 的贴图啊，后来下载下来放到这里。来，我们刚点哪里？我再回到首页来。我刚点的是显示更多，点梗图，那我刚做了一个叫做冲险收集，我刚第一个名字取错，我叫做答对了，应该是这一系列，你也可以做第二个系列，来换你了，把这梗图把它做一下，谢谢。要点一下左边的梗图，接下来再来点新增，给它个名称，比如说这我打的名称是冲险收集的，那里面就分两个类别，点开来，就答对的给它秀这个图，答错的给它秀这个图。老师，当然五个图都可以加进去，这梗图你应该越加越多才好。比如它如果有十个，那每一题答对的不同图是不是很可爱？那如果我们这边十题，那是三个梗图，那就这三个咯。那这个梗图可以在 Google 打个搜寻相关哦。老师在做这种题库，你不用担心，都不用担心什么知识产权问题，没讲没讲。
老师，我们先下课十分钟，我们等下再继续到3:05再继续好了。那我这边跟老师提一下，我们刚做完的，先看我这边把这讲完。我们刚在我的试题库这里，老师，我刚不是有做吗？为什么都没有出现？因为还没有做完。看这里哦，总览这边个一哦。我们刚题目做完之后，做一个动作，来再点开来继续编辑。不好意思，我再回上一页看一下。等下老师下课，如果你精神好，可以做第二个。你们看到还叫做草稿。老师，我已经有题考卷名称题目都有了，做一个动作点储存才算数 ，OK 吗？当我点储存完以后呢，好，那直接先点完成就好了。来，跳过。那问题要建资料夹了，带我到哪里？哦，我到 OK， 带我到那里。这里给你看一下，好，这个就完成在这里。那老师看一下，下次点我的题库，这里，总览在这里，哦，还在草稿呢。来看一下，拍谁？再等我一下，他就是要建这个，已经做完了，最后这边要点哦，已保存，已经保存完的了，已保存完，那就不是草稿了。编辑的地方，我看一下哈，完成，他叫你建资料夹了 ，Hello you， 好，完成。这只是一个收集而已，好，已经加在收集里面来了。来，我的试题库啊，没关系，老师，我们等一下再看啊。这边等老师来，我们等到3:05再说，我们再继续，谢谢。好，谢谢老师，我们大家休息一下，复习一下刚刚做的东西，然后等一下再回来。
来，老师，我们要再继续哦，谢谢。最后要点这里啊，点右上角的发布，发布才算数，有时候就会忘记了。我看着就想起来了。来，我们再回首页来看一下哦，谢谢老师。再点，我刚明明出了一个，在我的试题库这里，老师对一下哈、哦。我刚点我的试题库，我明明有错，可是告诉我说什么？没有。哦，那我们再点进来，在总览的地方，草稿在这里。目前它还是草稿，来点开来。最后呢，点继续编辑吧。编辑进到这里来，你要点最后这个动作才算数。点这里，当我点发布完以后呢，来，那就告诉你，你看一下，已经做了第二十分之一哦，最多就是免费版二十个，那应该好了。这时候呢，下次要点我的试题库这里。我的试题库这里它就出来了第一个了，那老师麻烦点一下，点这里还是可以再做编辑，编辑完如果有修改再点编辑完，最要点发布，最要点发布，最后再点右上角，右上角刚好就发布完，这样再回到首页去，我的试题库就可以看到这一张考卷顺利放进来，而且这边统计的第一个，老师我完成帮我打个八，谢谢。好 ,OK, 来接下来老师我们开始要接下来要来做测验咯，麻烦老师等一下，你还是当学生。这次我要测验是由老师控制哦，有三题，我第一题的答完全部答完，我再切换到第二题，就是老师控制节奏。啊，我们现在点这里开始。就是什么实时测验，就是即时啦 ,live 的现场测验。那指派作业是什么意思？我可以把这个连结丢给学生，什么时候考完，在家里慢慢考。通常这地方会搭配 Google Classroom, 啊，不然学生你给他就忘记了、啊。如果老师你有用 Google Classroom 的话，假设有的话就用这个，如果没有就用这实时测验就好。来，我们点实时测验，就进到刚这里来了。那刚这老师有看过啊，第一个我再点一下，再看一下画右边的画面叫什么？学生依照自己的节奏，第一题、第二题、第三题。那我们现在点第二个。第二题是这边没有写老师的，老师控制节奏哦。每一个人从第一题前到下一题是老师决定的，那我们就点这里。还没完，还没完。楼下这边呢还有一些，在这个地方点开来。哎，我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在哦，这个地方反而没有。我们先看第一个好了，拍谁？我们刚做了个梗图哈。这个地方没有梗图，老师控制的没有梗图。好，我们还是先跑这个好了，先跑这个。这个经典模式，学生自己考，反正只有三题而已。那点这里的时候，这里就有一个什么定制，有个齿轮，看见吗？啊，点开来哦。点开来的时候呢，这边呢，来就这边了。只要碰到闪电的都不能点。啊，那预设的功能很赞呢。老师看见吗？随机出题。所以偷看隔壁还不行呢，还没完呢，答案也随机哦，同一题我们顺序还不一样呢，而且它自由判断，往下拉，往下拉，往下拉，那这边就会有一个叫做梗图，预设 random 是它帮你准备的，你应该点我们刚刚做的，因为它给你尝试英文字、英文符号啊，小朋友看不懂啊，那我们刚不点这里吗？那我们就看它随机梗，这边还有一些这些的，这些我觉得英文字你那看不了。也许很有梗啊，跟他的跨步不就等于没有吗？就点这个，点这个，哦，这叫定制。我选择我的梗图，
那这问答的地方这边哦，其实都在同一页，都在同一页，都在同一页。那我先改这就好了。来，这次我改了一下，这时候再来点开始。好，点开始，麻烦老师这次用手机帮我考，因为我们教室在学生实验室还是手机啊。啊，你这用电脑可以的。点开始的时候两个选项，我还是先把电脑板贴给你。啊，我复制这个，丢到这里来。那建议老师拿手机点一下，这次请你用手机来考好了，谢谢。我也拿手机来点一下。手机稍微的跳过，模拟我们学生在教室的情境啊。学生不用申请任何账号哦。我们就三题而已啊，轻松一点。好，找一下，我还是叫做 OLD 老 A。这就是真实在教室学生拿平板扫 QR code 的情景。那如果在教室考试，我强烈建议老师应该请学生要输入什么？要输入他的座号。老师，我们再一分钟继续哦，谢谢。等一下考你也得自己跑一遍看看。我等一下这边你可能只有自己当老师、自己当观众而已哦，当学生。好，这次是依照学生部，等一下弄完老师给自己考，所以你边考也边看一下画面，来。QR code 帮我扫一下，我们就要开始咯。好，我要开始了，开始。老师在回答的时候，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画面咯。好，谢谢老师。来，这个主题的地方可以改，老师记得吗？这里音乐不一样哦。我这觉得还好。那声音的地方，如果在教室太吵的话，你可以开关。这个，那结尾就是结束了。好，确定要结束吗？哦，按结束。那接下来统计分析前三名。好，第三名麦克哦，第二名令老师，第二名第一名的见这个。哦，统计图这个也是出来。那再点右上角的 Next， 我精准的熟悉可以看到每一个人，所以老师不用开考卷，我觉得好奇了。啊，要不要再站一场？再来一场？不要！这是我们要体验什么？老师来控制节奏的。来，我再来一次哦。我再回首页，当你点这里的时候，就是回到你的题库来，对不对？那我刚走一题啊，所以点这里开始哦。开始，我再讲一遍，一般都点这一颗了。啊，这个如果你们有 Google Classroom 就不用点开了，这时候要选第二个，第二个叫做节奏模式。啊，老师右边这边还有一个呢，哦，这边还有什么爬山的，这两个风格不一样 ，OK 吗？那我现在选的是教练的这个节奏。好，开始哦，这边就没有什么梗图，我决定说了，来再一次哦，一样这三题，这次是我来控制第一题、第二题。好，我把这个连结贴给大家，老师这样用电脑答就好了。哎，用手机打也行，手机打也行啦、啊。手机点也行，手机再扫一次。哎，要重新扫 QR code 哦，因为每次考试、每次考卷的 QR code 都不一样的，重新再扫一下 QR code。你不觉得这样算蛮顺的吗？
学生扫完 QR code 打一下他座号就可以开始考了，就进到里面去了。老师扫一下 QR code， 谢谢。这一次是由老师来控制节奏，也许这里测完的时候我们想说讲这个可以融入课堂当教学活动了。所以是像我们新北市后来这几年我教育部其实这几年很拼，深深用品全国这样下来也给软体，后来像我们新北市也要做公开课呢，好像每个老师都要做公开课吧，科技辅助的。那我觉得公开课这不难啊，导入进去哪一个，像很多平台都可以用，除了英才网稍微难一点，大家都很简单。来，开始喽！谢谢老师 ，QR code 用电脑也可以来。那现在我点开始哦，老师看一下。当我点开始的时候呢，大家就开始要考第一题了。老师除了答在你的手机答题，你也看一下画面哦，谢谢。答完以后呢，就是由老师在做控制。哦，老师在做控制。来，我现在这边三个选项，你答完，老师你看一下这个题目在这里。这个再来，目标显示统计图，看见吗？哦，时间到了，没答题算错了。那现在呢，老师在控制呢，我现在还在这里哦。地图马上看一下，哦，这是说明看过，地图答对的情形在这里。这边三个，第一个题目是这个。所以这里三个类别：一看题目，二答对的统计图，三哦参与者。这个第一个是题目，关闭统计图，目前的这个哦，大家都答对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哎，没有人答错。来，接下来参会者的观点，这是看这里。来，我点下一题哦，我在画面点下一题，或是点这个才会切换到下一题来。来，我点下一题。题目是这个，那这个是图表。那在你画面就要等其他同学的答案呢，让他等一下答案。所以统计图这边就回答出来了哦，这边有21个人19个答题成功了。我们刚在教室里面有21个人，老师可以从这里看得见。那现在就19个人回答，那个 leaderboard 就是展示板就出来了，每个同学回答这边就是还是跟时间有关系的。然后再点下一题哦，那老师看一下这里一样可以回上一题哦，还可以要不要关声音什么的。来，这边我们来看一下，有问题举手，这可以做回复的，还可以排版。来，老师看一下这里，我现在点到这里要做什么？点开来，排版要做说明，这个人长这样，他名字叫做陈圆圆。我现在是用内建功能在做讲解，也就是如果说你觉得这一题同学都答错，你可以把它开起来，这边画笔，那我再把它关闭，结尾就结束。这个名字用得很烂。我再看一下，我们刚这边几个功能，看一下这是什么？重新看，重来下一题。哎，我还想做讲解，这边有个电子白板，你看见吗？点开来就针对这一题，来，垃圾桶先删掉一下，这个。清楚选择的划线，点这有钢笔啊，那边笔头粗细，颜色我设白色。好，这个小姐引清明入关的人是谁？她叫做标准单身成员。其他这另外这个哦，可以把另外一个再补充。那点垃圾桶一次清掉，点这个哦，笔头太粗了，一般就好了，要换一下黄色。点这里，那预设这个来下面，这是画笔工具。那这个是什么？亮，半透明的。那点这个设颜色，点这个这笔不要。如果全部不要，就点垃圾桶啊，再点结尾。好，来下一题要继续哦，点下一题哦，是三题而已。这答题的情形，这个是答题的情形，都在这里。
右下角这计时就三十秒，时间到没有答就当错。我这不会说一直在等他到点多久，来，时间到这个。那老师看一下哈，如果一个同学刚进来，他迟到了，他打这个在自己打的代码进来，左下角这个地方，好，这连接，哎，已经这个三题这个好，再下一个，最后一个结束了，三题而已嘛，哎 ，yes 结束。啊，结束完就会进到总表的画面来。第三名，第二名，第三名六六，第二名六六，动作这么快，第一名麦克这个，好，就哎这个慢跑完一下，三二一，右边右上角再出，统计结果图都会看得见。在这里啊，每个人的总表在这里。那精准答对就答对，最后的75%答对。啊，要不要再玩一次啊？那、啊、要不要跳过这个结果啊？这地方可以看一下。好啊，这总表在这里。哦，这是针对这个答题的总数，三题嘛，答对率，绿色是答对的，那红色是答错了，灰色是没有答，来不及答。这里啊，这边是题目在这里。第一题正确率19个正确，第二题2个不正确，17个正确。第三题这一题一题看，那这边在。这边是2个总表，这里来我点出口，那班班老师换你咯，等一下你就自己试一下啊，自己的电脑当老师，你的手机当学生，我回到首页来，首页来我们就点这里开始，要点第一个，回到首页来点这里再点第一个，来老师现在换你自己试一下，你会出题，接下来会给学生考试，会出题会给学生考试，你试一下。第一个你会出题，第二个会给学生考试，学生使用这个 Quizy 都不用注册账号，学生使用这 Quizy 都不用注册账号，这是最大优点，所以做起来就很顺啊，做起来就很顺啊，国外很多平台都不需要你，国外很多平台都不需要注册就可以用，注册有注册的好处啦，像我们在新北市齁，像教育部配给我们是6个班一组平板，其实有点困扰的。每次学生拿到那个平板登录账号密码，其实都还蛮花时间的。对啊，在平板输账号密码不是那么快。那因为下一个班要给别个班级使用，所以要记得要请他们要做登出。那登出在 Safari 有个特色呢，他都会把他的账号留在那里。蛮难移除的。他的好处希望你坐在那边啦，可是有些不跟学生讲，其实正式登出只要密码不储存下来其实还好。老师我这个边完成帮我打9，你会的这个地方应该没问题啦，刚刚老师已经跟着我玩3次了。线上学习我觉得挺好的，我们现在线上有70几个人，对啊，如果是在会议室，哦，这70个也满满的嘞。啊，大家也不用奔波，就在自己的学校，时间到进来上课，时间一下课，哦，就在又回到家了，又回就在自己也不用奔波哈。我有时候有个缺点，碰到一些小问题，我没办法帮你看，这是缺点。
或觉得效益还是比较多，全程给录影，那就更没问题。老师好了，帮我打九哦，哦，试一下。经典模式是学生自己考，我觉得挺好的。那如果是教练模式，就是每一题答完都要等老师点下一个才会有。那等一下我们要学习批次，我觉得批次很重要。如果你不打算付钱，老师我这出完我等一下把我题目删掉太可惜了，那等一下你就把你 Excel 档的题目留着，批次上传，真的超过20个把旧的删掉，那20个批次档的档案你留着，我就觉得这样也不错。好，谢谢老师，来换我咯，换我了，来，我再回首页来，回首页来。那这边我跟老师解释一下，我刚刚讲你可能没有点概念，我这边讲一下这团队模式。团队模式的话，一般来说它是什么意思，仔细听哦。我现在听你会讲，谢谢。团队模式就是在教室分组进行的。当你点团队模式，我现在点开来，我现在点开来的时候呢，好，你们看到这边队伍数有看见吗？我这边又说了，因为我们现场没办法做。那譬如说这边点开来的话，也许要分几组。那分几组怎么分最好？最好是我们刚选择里不有四个答案吗？最好是四个人一组比较好啦，比较好。为什么四个人一组？我跟老师打，等一下讲他的模式哦。等一下分组完以后，那四个同学的组别要在，就是同组要做要在一起。等一下题目出来，每个人手上答案只有一个，可是不是有四个答案吗？所以大家赶快看，题目出来到底是谁？赶快把手机拿出来，平板拿出来，看看是谁在哪个人同学平板要点他，每一次都不一样。所以这个上课其实蛮有趣的，这里要团队合作。我再讲一下，这个就是第一个要先做分组，建议四个人一组，因为我们四个答案，所以四个人一组以后呢，我们教室二十个同学就分五组。那题目出来，四个答案会发送到每同一组每个人的手机，只有一个答案。老师这样听懂我再跟你描述吗？那就看看 答案对是哪一些，那个人要去点，只有一个人能够点，这地方叫做分组模式。这个啊，假设我现在我们教室有六个，那我点开始的时候要做什么？大家扫 QR code 要做。来，老师你帮我扫一下这个，来，我代码让你点一下好了。这边可以复制吗？我这离开啊，这个开太多了，这个地方。老师试着打一下这个网址好了啦，打一下网址，帮我打107728，开个新分页 ，join j o i n， 哦 ，m y m q i z .com， 麻烦老师帮我打这个网址。然后再开个新分页，这个黑妈妈那个。打完以后，打了。我们带老师再体验一下，我跟你讲完这个，其实这个活动在教室挺有趣，但是线上这个地方就没有办法。来，我先加进来一下，我们来找107728。老师，您的意思是说，四个人里面每一个人手上有这个题目的其中一个选项，四个选项的其中一个选项，所以要四个人凑在一起才能看到完整的选项。对哦，所以到时候题目出来在黑板上面，在大荧幕里面就看，但其实答案在哪的时候，那个人要去点。这个还蛮有趣，在教室很有趣哦，看，赶快看，看看答案在哪里。所以呢，我们刚出题有四个答案，但是等一下答案我们来体验一下没关系啊。来，这团队模式，老师看见吗？进来这边就开始分组了，有看到吗？这个 morning 那个猫头鹰组的，
这个是哎，这个怎么拼？我不会拼什么 work 这个哦，这个哦，啊，也可以随机组队哦。哦，我点进来，像这我点进来的时候，我要参加这一组，在这里啊，这里这像我加进来了，等待这个哦几个人，我现在是这个两个 member， 哦，点这里就加进来，在这里，哦，啊图还可以换。好来，那我就要把点开始一下，注意老师看一下哦，看一下，等一下答案只有一个哦，开始了，我们就不用看那个来。有些老师可能没办法看到答案，我点开始了。等下 题目出来，在你的电脑只会看到一个题目出来，只有答案而已。Go， 问题在这里，这里有四个答案，但是四个人每个人手上只有一个答案，大家同一组坐在一起才能够去答题，所以个别没办法玩，老师听懂吗？现在教室挺有趣的哦，学生喜欢这个哦。那老师也可以利用，那我就把结束掉。老师可以利用这个来安排活动。好，直接跳过。我刚没有完了，老师听懂吗？这个活动还挺有趣的，我觉得安排挺好，这团队才能合作，才能够完成进行。所以你可以设计你的题目吗？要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这个，啊，这个我用讲的，因为这个也说实话也没办法做，因为我们手上每个人都有一个答案而已。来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批次的地方。来来，老师看一下，我们在建立的时候再来哦。建立的时候呢，等一下老师确定这个答案已经有了，谢谢。这答案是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这个 quiz OK， 来开起来，我把它开起来一下哈。来，再看一下，等一下呢，假设说老师，我这二十，我觉得这个还蛮好玩的，我还没有打算付钱，那怎么办？超过二十个，你就必须删掉一个。那删掉那个最好是之前你有把这个 Excel 档留下来，下次做题目有做在这里，超过二十个你把其他删了，下次再做再把它上传上去就好了。你有听懂在做什么？我们先把这传上去。那这叫题型 Multiple Choice， 叫打英文哦。那不好意思，我先把这个我的 Quiz 先改成英文界面，不然这样没办法做。来，我现在点掉我的账号这里，我现在点到什么设定这里哦，我先把语序改成英文好了啦。保存变更，来 save change， 来考老师看一下哦。哦，在 create 的时候创建题目 quiz， 这里我们刚不做题目吗？我们刚选设什么？哦，这个第三个，啊，看一下我在做选择题，那这就叫题型了 ，multiple choice， fill in the blank， 填空题，主要就是画图 ，open 这个开放性题目，这是申论题了，哦。那我点开来的时候呢，点开来这里还可以切换题型，如果英文我们用答案给他，只能给他这种的，你不可以自己乱加啊。那要跟你讲是这个啦，这个不过这个范例档还不错，你看见吗？复选题这个填空题在这里，这个六个题型是最基本的哦，在这里。来，那这我再把它改回来哦，我这边想告诉你，利用这个给你看为什么它出现是那个，那个答案哪里来？是它里面现成的范本。来，我先回首页来。好，我先把语序改成中文，这样看起来大家比较轻松一点点。语序不要让它 Google 翻译，用这个来改，改完点，好，保存期限，再来哦。好，一点建立，这次再点测验，这次呢，老师我有工作表，迪迦，在这里，那点汇入。汇入的时候呢，来来来来来，汇入的时候这边呢有档案文件，从我的设备汇入，我的设备就是你的电脑。老师为什么不写电脑？有可能你用平板做啊，平板就不是电脑啊，所以他们来点开来，点开来的时候他就给你传题目，这里给他哦。那这里呢试算表，我们等下给他是这种的，那这边是可以给他什么？可以给这些哦，不过格式有时候要调。那如果你点这里试算表来，那这边我就是从这里下载它的模板的啦 ，OK 吗？那现在我就点这里上传，设备上传，点开来，我有这个我们刚请老师下载的 quiz 这个 OK 的，传上去。好，来，那这边呢，这样再点来一个就好了，再点继续。那题目名称要给他，这是社会科。我打个社会科就好了，社会科测验。那我给一张图，我随便给一张梗图啦，随便给一张，换一张图啊，不一样。我看我这里还有什么图片。好，点这个，
这是台中市琼文老师他在教 Canva 的图卡的图片，而这图文不相关了。来，我点一下，哦，最少四个字，社会科测验 test。好，再点储存。啊，最后点发布哦。老师，这个我这样就做完了。那这个流程我再做一次。那这个答案要做什么事？老师，下次我再加一题呢。来来来，我再加一题哦。老师看一下这个答案，我把这个答案看起来。下次你可以从这里再加一题，比如说这个题目在这里啊。好，我再看，老师看我打一下哦。苹果的英文，我点到这里，像看我打，看我打，我自己可以再加。我点到这个了，那这边要选哪一个？单选题 ，APPLE，APPPLE， 啊 ，AAPPE， 我想告诉你，又可以自己加 APPA， 标准答案是一，我存档哦。这一题有几题？加个英文，存档。那我再做一次哦，下次点建立，这答案留下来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额度已经超过了，这答案留下来。下次点测验，再点汇入工作吧，看一下哦。啊，选哪一个？汇入工作选右边这个 Excel 档。老师给他 Word 档，这辨识可能有些状况就要修比较多了。你给他 Word 档，那不会对到那么，这个一定很精准。然后这个格式，我给你的答案就从这里下载下来。来，点这里上传，就把我刚改完的这个，我刚改的是哪个档案了、啊？应该是这个 OK 这个吧？把它开起来。哦，不是这个，继续啊，没关系，你可以体验一下。那最后再答案名称给一下，社会科测验。啊，考试了啊，图随便选一张图，我就用这个来当图片好了。这个赞，来，老师你试一下看看。我刚下载太多答案，改错个了，没关系。最后再点发布哦，把流程跑一遍看看。啊，不要的，等一下可以删掉，别担心。老师，我完成吗？打个一哦，谢谢。我现在跟你讲说，你下次题目哦，做完是做到 Excel 传上去，万一你的额度超过了，在 Excel 档传上去，老师听懂吗？假设说我就是二十题而已啊，要把冷通把旧删掉，那二十题题目你之前都做好在 Excel 档，对你最有帮助。下次等会上去就搞定了，就不用那么麻烦了。我想跟你讲是这个啦。这对我们以后在座位比较方便。啊，这些答案你留下来，下次不管你换账号什么，哎，老师那个有没有可以搬家给人？没有没有，没有什么这个账号的题目搬给人家，我去教。但这个题目你现场留下，你会上去就搞定了，那就全部都做完了。老师四成功，帮我打个一哦。你会用那个工作表上传上去，就是 Excel 档传上去。这样对你下次工作比较不，所以下次就打在那里。那等一下我们再做一下不同题型看看。这是我觉得在流程后面在做制作上最有优势的，最有优势的。
Word 哈，它就是做完一定要付费的。Word 没有付费，Word 觉得我也非常喜欢。哦，我不晓得高雄市，哎，跟贵老师报告一下哦，今年全国各县市累计加起来买最多叫 Word，Word 我也好喜欢，我也有呢，我有账号，我有付费账号，我有，我之前自己也买过。我电脑课其实用不着，就是之前在试着供，我想试它全部功能，我自己付费买了半年。把那所有功能都玩过一遍。Word 是今年全国各县市累计销售最好、最多县市买的。Word 可能县市也不会买到全部了。跟老师报告一下，去年我们学校，我们新北市是这样哈，大部分的钱是教育局决定，那会给部分钱给学校。我去年就帮我们仓库要全部买 Word，每个人几乎快就都买齐，有些不用，有些老师不用我们就算了，要先问一下呢，全部买会浪费哦，问一下要用再买啊，他们要用就那时候我们学校6万，18个班，用班级数给钱的，我们学校没有额外多钱。哦，在前年我记得好像是4万还是5万，各县市不一样。你说教育局为什么不全买？全买恐怕搞不好一半的那个买了会浪费掉，不是每个老师都要用啊。全买我也不建议全买嘞。老师那么好，为什么不全买？再讲一遍，有些老师天生他就不会用，你背后一都是浪费。对呀，我觉得这事应该还是要调查一下。来，老师借我一下哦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。这边我刚做社会课程，3个点点，当然这边可以做什么？哦，档案的地方可以，档案位置，你家，哦，可以封存，归档就是我不要的啦。那归档封存完，在哪里啊？在封存区，我看一下，啊，大家看，哦，我们现在看那个好了，先看一下制作的地方，先看一下那个制作的地方，最近使用过的，来点，再看一下建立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它也还有课程哦。课程是我可以拿这个来上课，来，我们现在点课程。不过老师先帮我下载一下一个简报一下好了，我需要简报哈。简报老师可以下载一下。我哎，画面还在收在这里，我先把这个，哦，这个我先关掉。来，不好意思，老师可以先帮我下载一下这个大屏教学应用，这可能跟你不相关，我顺便跟你提一下，我上次有去高雄教大屏呢。高雄，我们新北市大坪大概今年就到期了。好，我现在跟你讲说，这个它也可以把投影片拿来做上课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。Word 我还是很喜欢的，Word 我还是很喜欢。好来，那我要开始了，谢谢。我要开始要点那个建立的，来来，等我一下。点建立，这时候要讲的是课程的部分，把这提一下。那课程点开来以后呢，他说，哎，给我一个档案。那这个地方也可以新建投影片，它的投影片功能比不上 PowerPoint 的，用你的手机编就好了。有听懂吗？不过 PowerPoint 开起来的时候呢，它其实跟你要什么？它跟你要 PDF 哦。你如果点这里。来，那点 PDF 传上去。我们刚听老师下载那个大屏的教学应用，里面好像有7页吧？点开来，那就会进来，这7页才不会那么多。好，再点汇入。好，我们就把它点什么？你也可以点个新的。以前如果是 PowerPoint 进就变成一张图，现在新功能了。如果是 PowerPoint 档，那个物件可以移动，不过我们这 PDF 可能不能移动。来，我就点，哦，再点编辑它，看看它会不会让它动。老师可以一起点一下。我们刚这是测验，我们刚选这个叫课堂，课堂它也是可以拿来上课用的啊。这个自己使用给参考看看，就汇入进来。不过这地方没有办法让我们改哦，因为我各是 PDF 档，所以呢右边这边都是锁定的。解开了，哦，解开了还是可以移动，哦，厉害厉害，OK。
把它解开就可以移动了，就可以移动位置了。我的字都跑掉了，因为我刚选那是可以移动的，就跑掉了，看起来还没有做到那么好。老师会进来帮我打个二，谢谢。我等一下再会一次，这次会进来是字都变小，因为我刚跟他讲可编辑。可编辑的话，它就会是调整它属性。如果你选不可编辑，那就会原貌呈现。我们原貌不是这样哦。我原貌这里大屏教学，其实这个地方字是很大的。那因为我刚跟他讲可以让他编辑，所以他就是把它里面内容做转换。这样转换好像也不一定好事。我的简报原来这边是很大的。那我们再来开第二个。那我点发布一下好了，来，又要给名称哈，大屏教学。我再来讲一下第二个方式哈，就是我就不加封面了。这老师看得多少？再一次哦，一点建立，二课程，那一样刚的 PDF 档，所以这次我选这个云端一碟这个上传 PDF 档。这是一样是大屏同一个档案哦，但是这一次呢，他这次没有问我的，汇入的时候啊，这里有了有了，在这里不可编辑，如果不可编辑，恐怕才可以维持你本来的样貌。我刚看到新构觉得很棒，可是我觉得做得还不够好，他字都帮我变小了，来老师看一下，这样才能够保留我们原来屏。那个简报里面内容在这里啊，这里啊，我现在点这个大小才会对 ，OK 吗？那左边这边我介绍一下，这边额外可以再加文字。老师，我这边呢内容我可以在这边再添加进来哦，可以加标题的。那这边还可以加媒体，加什么？加图片、加影片、加音乐。不过你看到这闪电的都是要付费的，所以我们在这个 quiz 里面题目也可以加声音、加影片，但是都要付费功能才有 ，OK 吗？那这边可以加造型。不过看起来好像不错，这边还可以加表格。我觉得这些事情理论上你应该在 PowerPoint 就做完了。PowerPoint 是你熟悉的，但你电脑单机版一定比这里快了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通常这里哦啊，如果重点，如果临时再加一页，我再加一页哦，我再新增一页就到这里来哦。这是它的投影片编辑，就像你在 PowerPoint 编一样，可以空白的加标题啦。那下面还可以加一些题目在里面哦，也可以把题目塞到这里面来哦。这个地方，那如果看起来 OK 的话，点发布。好，大屏教学。V2。那类别我就不挑，我也不加封面了。来，老师，接下来请老师帮我点一下探索。探索什么意思？就是搜寻别人做的。来，我这边譬如说我输入个昆虫好了，按 Enter， 这个都是别人所做的昆虫，你可以拿来考考看，找到总11.8K 呢，找到11800个跟昆虫相关。哎，老师，这个是测验箱，我可以点开来看看，如果不错，就可以直接拿来做考试哦。他可以拿别人这个作者在的 Karen Lai 哦，廖，哦。廖老师做的 Karen， 来，那不行，老师练习一下这个。你可以在，比如说我在打什么，诗词好了。有没有人做诗词像？有啊，找到了38，这是 K 哦。啊，这个是康轩他们做的。所以呢，我们在电子书里面，康轩有些他们用 Quiz 做测验。来，老师练习一下，最后练习这个，搜索的地方。探索，探索是最后老师要知道一下，除了自己做，如果别人做东西我们做不错，我们可以拿，也可以拿来考试。
注音符号一般来说，大概都是作图啦，一般电脑是大概比较不会有注音符号，像特殊的那个数学也是一样，数学也是一样。来，老师看我这边，最后你再跟老师提一下哦。来看我这边，看我这边，谢谢。最后我们刚跟老师讲说，我们免费只有20个呢。哦，那所以刚特别强烈建议老师应该把你这个答案收集下来。如果你平常在出题的时候呢，啊，党名不一，不要叫这个烂名字哦，党名要取有意的，比如说国语科什么的，第几个单元这个。那如果假设做完了，你看我说，这做完的这边点三个点点，可以把它做哪里了？档案可以做什么？这个叫封存，archive。那封存完以后呢，来，我们画面再重新整理一下。你就可以做19个。我知道封存在哪里，封存就在封存区啦。李佳，李佳，李佳，如果封存，老师，我想把再把什么，再点储存，再点完存，这个加到我的收藏区。封存点开来可以再做了，取消已验证这个。那如果确定不要，就可以把它删掉。在我的事件区，老师看一下哦，我刚把它封存，你看一下。这边是发布出去的，这边是封存的，封存就是自己的，别人不能用了。那点开来，哦，那如果真的不要，你就可以把它点已删除。再来，已删除。我现在跟你讲，这是下册了，我上册应该是直接买了才对啊。如果是真的你就不够啊，这边就可以把它删掉。这个，哦，这边要你要就跟你讲一下。三个点，现在我就还可以做19个，我刚不做了一大堆吗？所以三个点点，当你点档案再点封存的时候，就进到封存区，封存区就在这里，封存区在这里。那封存区的东西就可以把它删，假设不要的话，就留在这里。那这边就可以一直保持20个。来，谢谢老师，我们大概今天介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。这叫 Quizlet，我觉得它最大优点是在测验的时候。你在画面上可以看到全班所有小朋友的进度，可以用小朋友的进度测验，也可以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有个答案房忘了开，我的笔记写在这里，讲义写在这里，这个答案在这里，这个。那这边有 PNG，我开给老师看一下。我习惯用这个 XMind 做了，转做图形在这里。那我开给老师看一下这里哦，差点忘了讲，没有开你没看到我做，是这边我有做一下整理。哎，我还没下载吗？我给，马上下载就好了。跟老师报告一下哦，这个答案是 XMind 做啊，开起来 PDF 在这里，好，可以开起来，开 PDF 也可以的，不过开那答案可能看起来更好一点点。老师看一下这画面，好，这提完一下下哈，这 Quiz 的功能我写在这里，哦，它有 AI，AI 我们刚没讲是因为那个是要付费，有时候 AI 帮你出题也不一定。我刚画面放大来画记这个功能，老师报跟你报告一下，这个工具叫 Lumit，不用钱。Zoomit，我超级喜欢这个的，这是微软做的。来，我把链接贴给你，事后呢给老师看一下这个。我上课一定要用这工具，没这工具觉得上课就不够清楚。这里，好，老师可以在这里免费做下载。好，我这链接先贴给你，还没完，还没完。这第一个，第二个下面有使用说明。安装完以后呢，按着 Ctrl 一。画面就会放大缩小，Ctrl 是直接画，那这边有些，那离开就是 Escape 键，当你按 Escape 键离开，现在在画笔啊，Escape 就结束了，哦，那按 Ctrl 一它会缩放哦，来看一下，预设会缩放2倍，这工具在这里啊，使用说明在这里，哦，这个很棒，我上课太喜欢用这个。哦，封存如何叫到题库去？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封存的档案在这里，好，把它开起来。已归档，这已归档在这里呢。这要升级才有了，封存这要升级才有，没有办法。所以刚跟你讲说，封存完升级回来要付费才有。所以他讲你就20个而已啦，免费他还是希望你要付钱的。我现在刚跟你讲是说，你应该保留在你的题库里面，封存完把它删掉，
所以你这边可以保留，永远这边20个。那不够的时候，下侧就要做封存。那封存完，其实接下来才封存完才能够做删除啦。封存完以后才能做删除，删除完就没有了。下次做的时候就重新建立，不就把这答案用这个？你的答案留着嘛，你的工作不是留着吗？哎，是有汇进来就几乎就完成了。这是暂时不想付费的一个方式的解决方案。封存还原需要付费。啊，封存完才能删除哦。所以呢，老师，我们直接不要用就好，不行不行不行。以这个 quiz 来讲，所以呢，我的题目最多这边就是20个，你一直做做做做做做。如果已经到了20，要做第21个，你要取舍，把那个封存再删掉，那就可以用工作表再汇入。这是取舍的问题。好了，谢谢老师，感谢。哎，我的答案刚有开起来，来看一看。刚开到一半，你看注册使用在这里啊，这么及时回馈啊，问题生成哦，这边在这边有这免费功能，刚才做时我们来不及教这些哦，付费功能才有这些。那题目在编辑的时候呢，可以这些发布测验要发布才可以。哦啊，传统模式一般的啊，如果是老师控制的，就是老师决定第一题、第二题这里。哦，这个大概是这个是笔记的地方在这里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好，谢谢崇贤老师。好，那个之前上过崇贤老师，窝，然后今天再上这个。那其实窝他比较少，然后所以后来我也是花钱了，陷入这个坑。那今年高雄市其实他有各个学校，如果老师也不知道这讯息的话，其实每一间学校他都有提供。我印象中好像是三个是免费账号可以让老师有在使用可以去申请的，就是付费的的那个我可以用哦。那我们今天呢又是教另外一套，那两种它都各有它的优缺点，那就看大家在使用上哪一个会比较方便，那我们去使用。那如果以数量来讲，其实那个 Quizzes 它是比较多的，对，但它的版那个是我比较多，我好玩，对，它有学的，它就是游戏趣啊。对对对，那其实两种都有不一样，那老师可以去看你在做试题的时候哪些需要怎样的性质，然后再去选择你想要用的一个软体来使用。那我们今天呢非常感谢崇贤老师今天我们的研习。那等一下我会把我们的那个等一下哦，我把等我一下，玉婷，你可以先把录影功能先关闭。哦，好。这样后面大家后面就不用看后面这一段再讲其他细节了。录影功能在右下角那个锁头那里。